今天是北京时间8月30日，新的一周又开始了，再过一天八月份就结束了，九月份就此来到。回顾八月，周深还是带给了大家很多的惊喜。周深在整个八月发行了4首歌曲，夏日有晴天，生活总该迎着光亮，生而为营和无疾而终，另外还有多个舞台现场。在这4首歌曲当中，有3首是影视剧的 OST 歌曲，剩下的1首是游戏推广曲。周深目前的歌曲主打方向依然是 OST 为主，外加广告曲。这4首歌曲目前所展现的实力确实也不一般。在最新一期的腾讯音乐有你榜中，歌曲夏日有晴天位列第13位，歌曲生而为营位列第11位。歌曲夏日有晴天的后劲儿应该不会很足，而歌曲生而为营却是新上榜的歌曲。在下一期的实时榜中，歌曲生而为营已经进入到了前10名，最后的排名值得期待，这也是小编超喜欢的一首歌曲。说回腾讯音乐有你榜的 TOP10 榜单，周深的歌曲生活总该迎着光亮获得了第3名，而歌曲无疾而终更是拿下了第1名。恭喜周深，腾讯音乐有你榜第9首冠军曲目诞生了。同时这首无疾而终还以唯一超过90分的得分拿下了人气得分冠军。至此周深已经累计拿下50次人气得分冠军。9首冠军曲目加50次人气得分冠军。周深不仅是一首歌曲酸料冠军，同时也是腾讯音乐有你榜上获得总榜冠军曲目和人气得分冠军最多的歌手。说实话真的是不得不佩服周深的实力，扎心了。无疾而终作为周深3年前的歌曲，没想到拿到当下还是这么能打，那个时候的周深还没有完全火出圈呢。其实这也说明周深的演唱功底和歌曲所表达出来的共情能力都具有超强性，周深的实力就是这么前卫。九月份真的要期待一下周深的929生日会了，想一想还真有一种按捺不住的窃喜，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吧。周深8月份的4首新歌，哪一首歌曲给你的感动多一些呢？欢迎留言评论，同时也欢迎订阅我们，每日都有精彩更新。